他分析了这个问题。他分析了这个问题。我们将分析市场趋势。我们将分析市场趋势。历史学家经常分析古代文献。历史学家经常分析古代文献。警方已经开始分析证据。警方已经开始分析证据。程序员需要分析代码中的错误。程序员需要分析代码中的错误。